当这根挑战全球企业底线的利率红线再次逼近，全球的大资金已经开始寻找新的避险地。美国4月通胀升温，美债收益率真的要破5%了吗？美国劳工部周二公布的数据显示，4月 CPI 因油价和食品价格上涨而加速升温，市场对美联储长期维持高利率，甚至再度加息的预期再次被点燃。隔夜10年期美债价格再度重挫，延续了今年2月份以来的下跌趋势，收益率报约 4.462%， 市场甚至预期今年将逼破 5%， 这可是2007年以来极少见的高位。这背后不仅仅是因为中东地缘冲突，更核心的是全球供应链紧张，极端天气频发，再加上美国移民政策收紧，导致招不到工人，这些都会硬生生把通胀推高。如果10年期美债收益率真的冲破 5%， 全球企业的借钱成本将直线飙升，市场的钱也很可能会从股市抽血，跑去债市避险。变局之中 ，Ultimate Markets 与你并肩作战。现在加入，最高领取$50新守护行金，祝你起步游刃有余。更有10周年终极庆典交易赛正在进行中，现金奖励、专属抽奖，诚邀各路高手大显身手。点击主页链接马上参与。